确定要喝酒？喝。怎么，小安安，你这是怕输给我吗？好。这就对了嘛。还继续吗？继续，臣妾还受得住。啊？小璇，我在。小璇，你这个直男。我就是你，你个王八蛋，当初怎么那么不识好人心，偏偏想当呼伦贝尔守护者。呼伦贝尔守护者，这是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你当初那么相信林婉瑜。我没有。你就有。你当初那么相信他，还把我关起来。对不起，那只是逢场作戏而已。事到如今，你难道还不明白我的心意？好吧，虽然你这人讨讨厌厌、莫名其妙，但我还是可以接受。莫名其妙看上你。